$300亿，对人丁衰败、财运破落的北欧皇室来说，已经不能用巨款来形容。在海伦娜刚刚加冕成为女皇的时候，整个北欧皇室所有资产加起来，也不过就是区$10亿，这其中还包含了许多没法出售的不动产。这$300亿如果真的归了北欧皇室，等于资产原地膨胀30倍。而且这$300亿可没有任何不易变现的不良资产，因为这就是现金，是最好的资产。海伦娜完全没有足够的心理建设来如此一笔巨款，但奈何叶晨态度坚定，以至于海伦娜心里很清楚，叶晨话都说到这个份上，如果自己再跟他推辞，就必然有些见外了。在他心里，他是甘愿为叶晨献身，亦或者为叶晨将皇位拱手让出的。他对叶晨唯命是从，不愿给他留下一个见外的印象。于是思前想后的他，最终下定决心将这笔钱守下，便感激不已地对叶晨说道：叶先生，我代表整个伊利亚特家族，感谢您的慷慨。叶晨微微点头，说道：用这笔钱好好振兴北欧皇室在全世界的影响力，假以时日，北欧皇室一定会超越不列颠，成为欧洲最出名、最受民众爱戴的皇室。海伦娜恭敬道：叶先生放心，海伦娜将竭尽所能，让伊利亚特这个姓氏在欧洲重塑辉煌。叶晨点头一笑，随即问他：交接的事情，明天应该就能完成了吧？海伦娜忙道：回叶先生，明天下午3点之前完成所有对接和交接工作。好，叶晨道：那我就通知万隆店安排人手过来。明天下午他们的人撤场之后，万隆店的人就正式进驻。之前的交接工作基本是由安家从美国抽调的专业人才在负责，而叶晨心里早有打算。为了确保这套 AI 模型的安全运转，他要让万破军从万隆店派遣一支专业的团队赶来北欧，并且常驻于此，负责整个 AI 的支撑工作。叶晨要求万破军准备了近100名计算机高手，还准备了近100名实力强大的战士，前者用来保证 AI 模型在线上的安全，后者则用来保障 AI 模型线下的安全，杜绝任何形式的入侵和破坏。不过叶晨不想让霍华德知道万隆店牵扯其中，所以才打算等对方的工程师全部撤场之后，再让万隆店的人进场。他打电话给万破军，让他通知已经选定的将士做好准备，即刻启程赶来北欧。想到自己在墨西哥救下的那位通讯行业大拿郎红军，叶晨又叮嘱万破军让郎红军一同前来。翌日，叶晨翘首期盼的 AI 模型完成了所有交接工作，现场的技术人员从美国的团队手里拿到了 AI 模型全部的操作和管理权限，并且正式关停了他们的权限。就算将来他们想为这套模型升级，也要先通过叶晨的同意，之后才会打开接口，让他们来远程帮助模型升级。待交接完成之后，海伦娜再次邀请霍华德与史蒂夫父子2人前往皇宫赴宴。而在他们离开之后，叶晨与林婉儿、安凯峰以及李亚林一起来到了数据中心。在这里，安家的工作人员为叶晨在手机下载了一个伪装成智能家居的软件，这个软件便是 AI 模型的移动后台。进到这个软件内，经过安全验证之后，便可以进入 AI 模型的非公开前后台界面。进到这里，就具备了使用 AI 模型的核心权限，能够让 AI 模型尽其所能为自己服务。类似的权限，叶晨初步让技术人员开了8个，除了他自己之外，二舅安凯峰、林婉儿、海伦娜、李亚林，每人也都具备相同的权限，可以无限制地使用 AI 模型的算力。万隆店那边，叶晨给万破军和郎红军2人留了权限，以备2人有不时之需。至于最后一个权限，叶晨留给了贺远江，他现在负责长鹰汽车，下一步研发自己的车机系统，离不开 AI 的支持。一旦需要，叶晨还可以给整个长鹰汽车的服务器开权限接口，到时候所有长鹰汽车的用户都可以享受到 AI 模型的澎湃算力。当然，叶晨并不想让外界知道这套 AI 模型的存在，所以他的打算是让长鹰汽车自己研发一个所谓的套壳 AI 模型。毕竟现在所有的互联网
手机以及新能源汽车企业都在积极拥抱 AI， 动不动就搞个 AI 助手来提升用户的互动体验。所以长鹰汽车搞一个长鹰 AI 助手也是理所当然的事情。只是大部分打着 AI 旗号的汽车企业，其 AI 的算力以及智能化程度都普遍偏低，充其量也就是个语音助手的水平，无非就是把用户的语音指令通过互联网传输到自己的服务器，然后用服务器内的算力去分析用户的需求，分析好之后做出执行决策，再发送到车机端反馈给用户。如果用户询问语音助手今天天气如何，他自己基本是听不懂的，只能先把今天天气如何这句话的语音上传到自家服务器，再由自家服务器甄别出文字，分析出用户的实际需求。当服务器明白了用户想知道今天天气情况之后，便在互联网获取当地的天气信息，将信息下发到汽车。汽车内的车机在收到服务器下发的信息之后，便用合成的语音告诉用户，比如今天天气晴，气温27到32度，东风3到4级，紫外线等级高，建议做好防晒。不知道的用户以为车机系统多聪明多贴心，其实它也是通过与天气软件合作的接口，直接从天气软件获取信息，再转述给用户。说白了，这种语音助手就相当于你问你懒得自己看手机，于是问你身边的朋友今天天气怎么样，你朋友打开手机里的天气 APP， 然后把 APP 上的信息读给你听。所谓智能，其实一点都不智能。100多块买个小爱同学，可能都比很多汽车上的语音助手好用。这种 AI 助手，最多也就是回答一下天气情况、路况信息，再帮用户开关空调、车窗，帮用户播放歌曲。而长鹰汽车将来搭建自己的长鹰 AI， 根本不需要自己真正去搭建内核，也不需要用自己的服务器去完成这种拙劣的信息转述。有了这套最先进的 AI 模型，长鹰汽车只需要把用户的指令收集过来，然后上传给这套 AI 模型，由这套 AI 模型暗中为用户服务，就能够给用户带来真正智能的 AI 体验。说的直白一些，其他人的语音助手等于雇了一个看不见的客服，你提问题给他，他在网上帮你百度或者谷歌搜索，搜索出什么就告诉你什么，不管对错，也不论好坏。而 AI 模型的实力要比传统搜索引擎强大太多，因为搜索引擎不懂甄别和提炼内容，但 AI 明白，就等于一大帮世界上最顶尖的教授在线上时刻准备为你答疑解惑。你有任何方面的问题，它都能够给你最精准的回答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只要车机连着网，你就算想一点点的学习造原子弹，语音助手也能手把手的教给你。而且长鹰 AI 与这套 AI 模型之间的交互是在两者服务器间进行的，客户只对接长鹰 AI， 所以他们根本就不可能知道长鹰 AI 的算力究竟是来自于自己，还是来自于一座位于北欧且不被世人所知的数据中心。最划算的是，长鹰汽车在未来几年时间里，年产量都不可能超过100万台。也就是说，就算将来长鹰汽车的用户会分走 AI 模型的算力，也不过就是分给几万、几十万，至多几百万人，不可能像 GPT 那样，活跃用户超过了1亿。GPT 能每周服务1亿活跃用户，就证明北欧这套 AI 模型的算力比它只多不少，每周服务1亿用户根本不在话下。而长鹰 AI 本身定位就是车载，所以任它再怎么占用算力，实际占用率也很难超过整体算力的1%。